啊，刚忙完了，啊，我给你倒洗脚水去吧。不用了，一会儿我自己倒。你快坐着吧，我给你倒去吧。你咋这好好的天天对我这么好，还给我倒洗脚水？你到出去外头累了一天了吗？你肯定有目的的吧？哎，没有，到时候再说吧。你坐着啊，我给你倒水。啊，行了。哎呀，他今天突然间对我这么好，还给我倒洗脚水，肯定有目的。一会儿看看他咋地说。小你可真行。你说笑话让我老哥，你啥目的的？你直接说吧。没有，就是你在外头累了一天，给你洗洗脚。哎呀，你快别装了，你肯定又想买东西了，我还不想给你的。我看上一个项链，可好看了，就是有点贵，我想买了。哎，意思你就看上一个项链。啊。你看着挺好看。啊。啊，那你就买吧，管它贵不贵，我的卡不都在你那，你拿上买就行。我现在厚重的话，我害怕你说我。哎呀，我多少说过你，以前又不是没买过，我多少说过你。你对我真好了。我肯定得对你好点呀，对你不好，你这好了咋呀？你说你这么漂亮，身材又这么好，又这么贤惠，你说不对你好，你跟别人跑了，我去哪再找这么好的老婆？跑了就跑了。啊，一直想跟别人跑啊！啊，所以你以后就能对我好一点了，是不是？说不定哪一天一对我就好，我就跟别人跑了。你心里有个准备，知道吗？哎，那不要给我洗啊！你不要跟别人跑啊！洗洗吧，你俩钱全靠你挣了，都给你洗。